你为何要害他？为何要置他于死地呢？是你害死了陆离，是你让他心智不坚。如今又来害他，你是他命中宿敌，不会让你回去。 真能把陆哥困住，现在就是要除掉柳梢。不对，阵法有人做过手脚。毒蛇，这不是傅仙阵，这是弑仙阵。这阵法，不管周遭是人妖仙族，<唉>都会将其绞杀。此阵下，我们都会死，连你也跑不了。嗯 天联手做了手脚。洛哥的灵力最强，所以噬心阵第一个要吞噬的是他。 大爷，不可动用真元，灵力大量释放，你将必死无疑。你要是死了，我在这个世界上还能找谁来做月光上神、嗯？这世上只有上神和李儿给我种灵树、筑灵堂。可我牺牲了李儿的性命，也没能赢回上神。看来我等不到你出关了。可至少，我还能护住上神的半颗血。 学成无传授的法阵和符书，希望你能摆脱半妖身份的束缚，按照自己的想法活下去。<noise> <noise> 耗费灵力了，没有呢。我这一生就一个执念，让上神回来。因为这个执念，我收养了陆离。师傅，我回来了。师傅师傅。 弟子这就给您炖一锅川贝雪梨膏，保管又香又甜，包师傅满意。这样就可以找天上地下最好的大夫，买最好最贵的药给师傅治病。师傅，您有急在身，要照顾好自己。你明明可以过自己的人生，爱你所爱之人。师傅，似乎不愿意我们在一起、啊。你们不能在一起。 你想探寻自己的身世，为师才叫你来武阳侯府去拔抱月剑，而不是叫你来谈情说爱的。师父，如果我成为了月光上神，那么柳少就会死。师父想用无辜之人献祭，不如就先从弟子开始。好啊，那你先把半颗心还来。真的想为他死？师父如此看重这半颗心。 里面已经装满了流沙。师傅，记得按时服药，保重。老李，是师傅的执念害了你，师傅对不起你。 小心啊，夫君。